大家早安，听到我的声音吗？没有问题吧？可以 ，OK， 好，我先说明一下，就是我这一次是要办这个，主要是因为我有举办了一个 Jutta 的学习英文段落写作活动的一个批改，然后呢，学生们在结束的时候，我想要让他们能够更了解，但是因为我们学生人数并不是很多，所以有开放给其他的一些老师或者学生想参与的也可以来参加。那我今天就开始来做我的一个讲解。那大家有问题的话，请在留言区留言，然后我会在最后的时候呢一并来做回复。我现在呢就来分享我的荧幕，然后我们就开始正式要开始哈，就是分享整个荧幕画面，可以分享，然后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在留言区再留言哈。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来看我今天要讲的这个部分。我们首先要提的是学测英文作文的题型。我们来检讨一下哈，就是说109到113年这连续5年的学测英文作文都是同样的题型，我们称呼它做文图写作，就是它是又有文字的指引又有图片的指引啊，跟以往的题型都不太一样。我们可以看一下109年到110年111年112年跟113年啊，它都是有图，然后呢要你去写一个短文啊，然后呢要你利用不同的文体，所谓的用描述啊这个卖场里面的场景跟发生的事件，大家在等候，然后在抢着买衣物啊，买物品，然后继续啊，该事件接下来的发展和行为。那111年呢，它是只有一张图，就是游客去拆看花展的时候呢，践踏花瓶自拍的行为，也是要叙述，然后呢继续发生的经过啊，描述 ，OK， 再继续，然后再说明。那111年是两个公园的图片啊，要描述这两个公园各有何特色，说明自己喜欢的公园的样貌与特色。112年是4幅表情符号图片啊，必须要说明何以喜欢使用，然后呢，继续个人的亲或亲友的经验。113年呢，就是今年我们看到的是青少年生活中常面对的问题，他必须要选择一个啊，让机器人小帮手来帮他解决这个问题。那最重要的一点，我们再来看，就是它每一个题目不是叫我们写3到5段哦，很多同学都误会了，或者补习班提供的范文给你是3到5段的，这个都是错的，错误的引导。它应该是叫你写2段，要看清楚是写2段，第一段要写什么，第二段要写什么，所以记得应该是写2段，绝对不是写3段或者是5段啊。我们看它109年这个题目，它叫你第一段描述什么，第二段叙述什么啊，所以你就要看清楚哦，这个以它的这个题目的段落提示为你的主旨来写你的段落，不能够自己随便想想，我就啊，我听到了，我看到了这个提示是这个意思，我就自己去写我的东西了啊，不可以，一定要看清楚这个题目的提示。110年也是一样，第一段描述图片的内容啊，然后呢第二段游客或场所主人的立场，所以你一定要一次回来看这个段落提示在告诉你什么，千万不要自己看一遍认为说我已经知道了就去写，或写的越离越远，一定要多看几次。111年也是一样，第一段描述这个两个公园的特色，第二段啊说明你心目中，所以它每一段有不同的主旨。如果你写成3段的话，请问你怎么样把这两个要主要的主旨都写在3段里面？我请问你怎么来写呢？你是把它各写成一段半吗？哦，就很奇怪嘛，所以一定是写成2段啊，不可能是写3段的。112年的也是一样，第一段啊，说明人们何以喜欢啊，第二段个人或亲友经验为例啊，所以都是很清楚的指引。113年以上，第一段说明你最想解决哪个问题，第二段说明你希望这个机器人小帮手具备什么特质或能力。所以想同学现在应该很清楚有一个概念了，就是我们在写学测英文作文题的时候呢，
只要写两段啊，多半都是写两段，有例外等会再说啊。但是第一段写什么要很清楚，第二段要写什么很清楚，要看清楚题目的提示，段落提示。好，那我们注意一下，尤其是在评分部分啊，为什么我们要讲评分呢？啊，因为他提到了说，评分里面有讲到了说。要有主题清楚，相关细节支持，所以你每一段有一个清楚的主题啊，就是它的段落的给你的提示，就是它的主题了。然后呢，要有相关细节支持，就是你必须要跟着这个主题来写，然后呢，要不断的提供细节来支持啊你的这个主题，同时要有开头、发展、结尾，就是每一段都应该要有开头、发展、结尾，要连贯一致，有转成语。每一段都要有开头、发展、结尾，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第一段、第二段，它的一个段落的提示，它要有开头、发展、结尾，还要有连贯一致，还有转成语。至于文法句构跟智慧拼字，我就不特别提了。那我们怎么样能够符合这个题目的要求啊？它这个就是评分的要求，它的内容跟组织这部分的评分的要求，我们怎么样能够做到呢？好，所以我们就是要按照一般英文的段落的写法，就是要有开头、发展、结尾，就是一般我们所谓的英文在写，就是一般英语系国家他们在教小朋友开始写段落的时候呢，他们也会教他开始写什么，写这个主题句、支持句、结论句，就是有开头，所谓主题句就是开头，支持句就是发展，结论句就是结尾啊，所以它评分标准就是按照我们一般在教学段落写作的一个，要就是三个主要的元素把它列进来，变成开头、发展、结尾，这样子写的话就自然会连贯一致，也就加入一些转成语，使它更流畅。所以很重要的就是要以主题句开头，发展主题，并回忆主题句为结尾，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同学一定要记得。那我们来看一下哦，看图写作很多年前哦，曾经有一段时间密集出现，那现在已经很少看到了。它是唯一的啊，还有一个跟书信写作是没有限定我们写段落的啊，没有限定，它就是说，它就是让你写这个写一篇短文就对了，所以你可以写成三段啊，开头段、发展段、结尾段，这是唯一的，就是说例外的来写啊，就是它没有要求。那你可我们建议的话就可以写成三段，第一段呢先把这个主旨先介绍出来，然后发展段呢写故事，结尾段重申你要学到的教训啊，所以这个是唯一的例外。至于说我们现在常看到的主题写作或者是所谓的文图写作，这两种其实是非常相似，唯一的差别是什么呢？就是文图写作里面呢，它多了一个图的提示啊，多的图提示，但是其他都是一都是很相像的。唯一的就是说我们在文主题写作比较少用描写文，但是文图写作呢会用到比较多的描写文。那至于写作的方式，第一段、第二段、第一段、第二段怎么写都一模一样，都是一模一样。但是我们在文图写作的时候要注意到图的提示，我们常讲说图画。A picture is worth 1,000 words, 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这个图呢，给我们更多的灵感，让我们更多的提示，让我们来写作。至于说，看图写作跟书信写作，书信写作也并没有提限定段落，这是唯一的，这两种啊是没有限定段落。但是呢，我们现在比较少看到看题写作也。也少看到书信写作，那至于说其他的所谓的图表写作，也都是规定写两个段落，而且都必须要有开头、发展、结尾啊，就是在段落里面呢，你必须要有开头、发展、结尾连贯一致啊，有支持有这个转折语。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学生的这个作品啊，那我是这么多年我都是用修学生的电子档来做批改，所以我存了很多学生以前的作品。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给学生请他们来写啊，写一个段落的时候，他会怎么来写。There are many kinds of races in the world, and each has its language, but most of the languages are different. Only a few languages are similar. T
Today, when we say beautiful in English, Spain, Japan, or Chinese are different. Just in Chinese, there are many kinds of pronunciations to speak it. So today, when we learn a new language, we may have all kinds of problems. First, we can find it is difficult to pronounce a little that you has never heard. 我不知道这个是真的，有一点那张爽的，他现在进去还硬不起来。At the same time, there are many slangs in each language. So it's difficult to learn a new language. But as long as we never give up, someday we will conquer all the problems and learn a language well. OK, 我刚刚好像有人有 我现在我回来看一下好了，就是说是不是有一些有状况。刚刚有人有问题吗？还是有什么？我看一下有没有，你们如果有状况。哦，有人问说有没有录影，我没有录影哎，哦，我这个，哎，好，那我就回来好，如果说有的话，希望大家就的话可以等到最后的时候啊，等到最后的时候再来提问，我会来看你们的这个留言讯息哈，这样我就 OK， 我们再回来看这个分享画面 ，OK， 嗯，可以等一下哈，再回来，哦，那我刚刚先等我一下。那我就等一下我就不再做这个改变了哈，我现在先OK， 我还是要分享整个画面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讲了一半的啊，就是我想请问一下同学，你们觉得这个同学的段落有没有问题？你觉得他的段落，他的这个段落主要在讲什么？他主要在讲什么？如果你们愿意回答，我也很高兴。就是你打开麦克风，然后来告诉我一下。如果说一个段落，他的主旨很清楚，我们应该读完之后马上就知道他要在讲什么。这有哎，等等，我好像有看到哎。主题句，那在哪里？主题句在哪里？不是有第一句 ，There are many kinds of races in the world, and each has its language. OK， 所以你认为这个是它的主题句，对不对？那它后面是不是应该都要讲跟 races 有关？都是应该讲哦，不同的族群有不同语言，所以中文有什么语言，英文有什么语言，别的某个国家有什么语言？哦，它是不是应该都是讲这个相关的？但是我们后来看到他讲什么呢？他后面讲的说语言不同了，他下面讲的是说有不同的 races in the world 啊，每一个都有他的语言。那这个主题就已经出来了，就告诉你说我这个段落应该都是在讲哦，不同的种族在全世界，然后呢，每一种都有他的语言，开始介绍很多语言啊，不同的语言有不同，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们看他后面讲说，他讲的说哦，语言不同啊，就是我们在讲英文、西班牙、日文或中文的话都是。这个 beautiful 这个字都不一样，就是中文呢，光讲这个 beautiful 这个字都有不同的方式来讲啊，所以他讲了一大堆，就是举例他不同，然后后面又讲的是说什么？当我们学一个新语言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碰到不同的问题啊，然后碰到是哪些问题呢？发音的问题，然后有智慧的问题，然后会有什么样 slang 啊，俚语方面的问题，所以学语言很困难呢。那你觉得它的主旨到底是哪一个？它的主题到底是哪一个？是不是很 confusing？ 嗯，是的。啊，所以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学生们在写英文段落的时候，把中文的习惯带过来了。我们在讲说 ，OK， 我们把这个先关掉了。好，那我们在讲，如果将一件事情分成重点和背景。中文呢，一般是先铺陈背景，先讲一些从周边的啊一些细节先讲，然后才进入重点。好，那与之相反，英文呢一般就要开门见山，先说出重点。如果说你这个段落，像我们看起来它的段落里面的主要部分是在哪里？讲语言的学习的问题，对不对？大部分的篇幅应该是在讲这个。所以他是不是一开始就要把他的重点说出来？这样的话，我们在读他的这个段落的时候，我就不会觉得混淆，
我不懂你的重点这是哪一个，你到底是讲语言不同呢，讲种族不同呢，还是在讲语言的学习语言的困难呢？所以造成读者的一个阅读的困难。因为如果说是英文的学习，就是说英文母语者啊，他会很直接的，就是说我一看你的段落我就去找你的主题，你到底要讲什么。当我找不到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怎么样，很挫折啊，就是说我找半天找不到找不到找不到，我就很不耐烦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知道，就是英语的人士他们对于一个段落的要求。那因为中英文的写作习惯不一样，我们中文习惯是怎么样，绕着圈圈圈圈讲讲讲，周边讲完了再来切入重点。其实你做中间出来主题也没关系，你就最后出来主题也好像没有太大关系，中文好像都可以接受，可是英文是不可以接受的。这个是学生他必须要学到的第一课。好，所以呢我们这个英文啊，就是说它是必须要直截了当。可是这个中文呢，它会比较习惯于不直截了当。所以中文是所谓的一个间接的写法。主题句断了中间才出现，或者是最后才出现都有可能。那英文呢，它必须就要把主题句先写出来，让读者知道说我这一段主要在讲什么。所以同学一定要记得这一点，就是你看你的在学测作文的篇幅这么短啊，这么短，说只有顶多写了200，要说应该是规定是120个字，可是一般我们都写了200个左右，200字250个字。如果说这么短的篇幅里面你还讲一堆废话，你不是浪费了很多的你可以争取分数的这个机会吗？好，所以一开始就要把重点抓下来嘛，一开始就要先提重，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啊。那所以如果我们今天要来写很清楚，我们就会先把什么样学语言的困难先列出来，然后呢把它的哪几个困难列逐条说明，最后我们可以拿它来举例子，说它有不同的地方，它的发音不同，把它当作例子来说明，最后来讲说 OK 啊，学语言很困难。好，那因为这个跟它是对应的，就是他学语言这个有很多的问题，因为它很比较，因为它有很多问题嘛，所以它当然就困难嘛，所以这两个是互相呼应的，主题句跟这个结论的话，它是互相有呼应的。那如果我今天把这一篇作品学生的段落，我拿去给 ChatGPT 改，你们认为它会怎么改？你们认为它会怎么改？想想看。这是他改出来的结果，所以他就告诉你说，英文段落不要你写那些什么前面那一堆啊，有的没的啊，那些说明，那些背景细节，你就直接把重点写出来啊，就是学语言会有困难，但是你要努力的话就可以克服。那他为什么把句子也改了呢？因为他最后提到了说，只要你努力就可以克服困难，把语言学好。所以他的主题句跟结论句又互相怎么样呼应，他把主题句做了一个修改啊，然后结论句呢等于是让他两个之间互相有那种，我前面讲完了，你后面再说一次，再强调一次，让你有种整体的感觉啊，就从哪里开始我到哪里结束。所以他就是在改的时候呢，他就已经注意到了这一点啊，主题句跟结论句的写法。然后呢他告诉你问题是哪三个呢，发音的问题，然后呢智慧的问题，然后呢还有这个 slang 啊，他把这三个问题提出来，然后举例子啊，把这个当作例子来举，就跟我刚刚举出来是一样的。那如果今天我们换一个啊，现在我们看的是 ChatGPT 对不对，如果今天拿一个学习平台上面一个 EduAid 是大家现在常在用的，用来做教材来做批改用的，我们看一下它会不会，它怎么改这个 EduAid， 它改的也是一样，它改的一样把主题句调到最前面，也是一样的问题啊。当然它，我觉得它改的可能没有 ChatGPT 这么好，因为 ChatGPT 甚至把前后的他的两个主题句跟结论句的呼应他都已经做到了
那当然我觉得这些 AI 它都应该改得很好了，都应该改得不错，但是你就可以看得到说这个就是很清楚，我们知道这个 ChatGPT 本身英文的这个是很强的，好，它这个如果你拿来学英文的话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工具，所以呢它告诉你说你就是应该要一开始就要写主题句啊，然后中间是写支持句来说明它，最后呢写结论句把这个段落做一个结束。所以我们在英文写段落的时候呢，这个写主题句是非常重要。当然也有同学会说，哦，老师，我一开始就写主题句，好像有点突兀啊。所以有时候我们也可以前面加一个引言啊，就是先把这个主题介绍出来，用一个引言的方式，然后再引出来主题句，这样子也可以啊。但是你就是要记得，你一定要有一个很清楚的我这个段落要写什么的这个概念，然后呢你开始写就会比较清楚啊。那我们并不是说经文的所有段落都一定都是一看就是主题句支持句结论句这么清楚的，不是，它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架构，等你开始会写了，你自己脑筋里面清清楚楚有这个观念之后，你就可以放手写自己的文字，写自己的段落。所以有时候主题句可以是隐含的啊，他甚至可以略过不写，但是读者都知道他的主题是什么。好，就到后来你可以挥发自如啊，就是说你可以挥洒自如，说挥洒自如，让你自己能够想表现啊，就可以把你想要的东西说出来。所以这个只是一个基础的一个架构，可是这个架构呢是引导你在你将来做任何的英文写作的时候呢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概念，就是我一开始就要告诉我的读者我要告诉他什么啊，这样不会让他觉得很困惑，说你到底要告诉我什么，你讲那么多话我还是搞不清楚你要讲什么。所以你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不管你将来做任何的英文写作都会受益啊，因为你已经知道啊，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的一个原则，要这样子来写了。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给一个范例来看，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在写这个主题句，这边讲说 ，Dogs make wonderful pets due to their loyalty and affectionate nature， 就是说，他们是很棒的一个宠物嘛，因为他们很忠心，而且他们很有这个 affection， 很有感情嘛。好，他说很亲切的天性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主题句里面就已经告诉你说，我下面的段落就是要讲他们有这两个特性啊，所以他们是很棒的宠物，我就要把这个想法呢再详细说明，在此支持句里面详细说明，所以我只要看到他的主题句，我就已经知道他这个段落在讲什么。所以我们在做阅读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做，就是你在看一个段落的时候，如果它有很清楚的主题句，你看完主题之后你就可以跳过那一段了，你就知道那段在讲什么了。好，除非你要看细节，你再看细节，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很快的把一个文章很快就读懂它在讲什么。好，所以它是说明了段落的主旨，帮助读者了解段落的内容啊。狗的两项特质使他们成为出色的宠物。那接下来支持句的主要目的就是要说这两，就要详细的解说为什么这两项特质使他们啊成为好的宠物啊。所以他这边就仔细说了啊，这边就讲，你看他们这边提到先讲 loyalty， 后面再讲 affectionately 啊，就是。而且我们在写支持句的时候，不要说是讲一句就结束，只讲出只介绍完，后面最好能够解个两三句啊，这样子把它详细解说一下，有必要的时候还可以再举例，就是说看你的段落长短，如果说你的段落不长，你的要点啊，这里有两个要点啊，就是段落里面有两个要点，那我们每一个要点呢，我们大概都能够写个两三个句子，这样子的话段落就比较合适。如果是一个要点，你可能就要起码写四五个句子，不然你的段落就太短了。啊，所以你要衡量一下啊，这个段落像他这边写完了之后又写了一句啊。那第二，这后面部分呢 ，additionally 就是所谓的转折语了。就除此之外呢，然后还有什么呢？就是啊，他很有感情，很亲切，对不对？然后再来后面又再加一句啊，不然你跟他玩这个丢啊，你我丢你捡啊，这个玩游戏，或者是他在旁边，就是在蜷缩在你旁边的时候呢，啊，他会一直想办法来
express their affection 哈，表达他们的这个这个热情或者是啊、哦，所以这用这一个支持句的部分来，我们来说明佐证你的主题，它的目的就是做这个，目的就是做这个，然后呢？最后呢，结论句还是要回到主题句，所以有些同学会觉得很烦呐、啊，说：“哎呦，同样东西是讲好多遍哦，我写起来好像都在讲同样的啊。”但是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架构，你不这样子写的话，它就是不觉得完备了哈、啊。你最后一结束的时候呢，你还再重申一下，或者重述，有时候很多时候可以把它这个句再说一次，但是呢，就要换一些话，换一句话来说。啊，不要一模一样的句子啊，所以他这边就讲说，这个dog 他们所有的这种 loyalty and affection 呢，使他们成为很棒的这种宠物陪伴的哈，能够让人类的生活呢更丰富，对不对啊？他这边更加强了一点啊，就是把这个意思更加强一些啊，所以但是不离开这个主题，并没有离开主题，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清楚的一个英文段落的一个写作范例。写的时候呢，你就是要开始要先想好我这个段落里面的先是主题是什么啊，那我写些什么要点。好，他当然他写的是狗是宠物嘛啊，那然后呢要点是他们的loyalty 跟他们的 affection 啊，这两个是他的要点。然后呢，接下来呢，就要把这两个要点呢，要详细的在支持句里面说明啊。有必要的时候还可以举一些例子，比如说哦，我曾经有过一个狗叫做 Polly， 或者发生什么什么事情也可以。然后结论句的时候呢，又要重新回到主题句，再重申啊，重述主题句，或者是回应主题句都可以啊。这个是我们写段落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原则。那我们这次呢，我利用 Jutor 让同学写，我发现同学写的都相当都还不错，到处他们练习完之后呢，都能够写出还不错的架构的这个句子了啊的段落。那我可以让同学们其他同学可以分享一下这些范例啊。那当然就是说他们这些句子是应用后来呢，因为我们这个 Jutor 的这个平台呢啊，它有做批改，所以它会把它的文法错误啊、词汇用错的地方都已经修改了，所以它整个的架构是很清楚啊。当然就是智慧部分修改，就是说这边比如说啊，他写了主题句，就是 Waiting before buying helps you consider if you really need it, make a list of priorities.And save money effectively 啊，这是他写的主题句。当然，我觉得同学们后来因为写大概练习过几次，已经可以写出还不错的主题句。我也相信有些同学可能就是利用，就在平台上的这个主题句来继续写的啊，也有可能。因为我其实作业上是希望他们练习几次之后呢，自己来写主题句，自己写支持句，自己写结论句啊，就是整个要自己来做了啊，这样子才能够以后你不用靠 Jutor 也可以写出自己很好的一个段落来。那写完之后呢，他也一样，就是这边啊，他就在这边做支持句的时候，当你买东西的时候，你问自己说，哦，我是不是真的需要这些呢？就会阻止你去花钱啊。当你不要买东西了，你还去花钱买啊，没有马上买的话，可以帮你省很多钱，就等于把这个说明清楚了。然后呢，说明要一个 priorities 啊，listening。What you need shows you what's important and what's not. 啊，就你把东西列下来，列表了，可以看出来哪些重要，哪些不重要，然后你可以很理智的、很明智的来买比较重要的东西。所以他像这样，就是说他有两个重点嘛，然后在这里呢，这次句他每一个重点都写了两句之类啊。我觉得当然你还可以写，如果你的段落想要更长一点。你可以每个段落每个要点啊，每一个要点这边他有讲了啊，这个要点的部分你可以再多举一些例子，再多做说明也可以啊。那最后结论句啊，thinking if you really need something helps you make smart choices and save money 啊，所以你看就是一样的，把主题句再重复说一遍啊。那这是另外一位同学写的，因为后来呢同学写完之后呢，我给了他们几个题目啊，就是让他们就是几个主旨，就是说一个是说做运动可以让他的身体怎么样啊，physical activities， 另外一个就是说 manage your time well 啊，那很多同学都是也是写这个跟这个相关的了啊。
所以他这个同学写的就是说，要把我们的时间运用得很好呢，我们先是做一个先列表，该哪些事情该做，然后 focus on one task at a time， 一次做一件事，不要两次，不要一次想多做很多事情啊。这个是主题句，然后支持句呢啊，他讲先列表有什么好处啊，然后呢可以帮助我们可以记住他们，然后呢可以把它列出重要性来，那他的这个哪些排出先后秩序来，然后呢也不会忘掉。但是我觉得同学这个写的很简洁，我觉得可以呢因为他这个一个句子里面写了很多的重点嘛，可以在后面再多做一些说明，我觉得这样会更好，更清楚，或者举一些例子。那第二段他就讲说一次做一件事情啊，可以 concentrate 啊，专心专注，可以做的工作品质更好，然后 reducing feelings of being anxious， 可以减少你那种焦虑的感觉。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样，就是这个同学他可能就是在一个句子里面的 information too much， 太多 information 了，也许可以稍微一次讲一个啊，讲一个说他的 higher quality work，然后呢再来讲他可以怎么样可以减少他的这种焦虑感。我觉得这样分开来写的话，一方面你也会希望篇幅多一点嘛，那写的时候能够写的长一点，对你来讲也比较有利一点。然后最后写 completing task， 就是完成这个任务呢可以 track progress and stay motivated， 可以追踪你的进度，可以怎么样让你能够更有学习动机意愿。所以这里呢又是两个 information， 又是比较重的，我觉得就是他的 information too much in one sentence， 尽量能够稍微分散一点点啊，可能会更好。然后做结论啊，当然我觉得他这边最后呢用了这个 this way our lives can become more organized， 我觉得可能跟主题稍微有远了一点，因为他主要是讲要运用时间好嘛，所以我说 we can use our time more effectively 啊，这样就回到了原来的这个主题的部分啊，就是更能够贴近他原来的主题啊。那我们看这个呢也是一个同学写的啊，他的主题句啊，他说也是一样，就是跟 time management skills 有关的啊，怎么样运用你的时间啊，他说可以比如说这些技巧，例如说 setting goals, creating a schedule and avoiding distractions is essential for achieving success， 如果能够做到这几个的话就能够获取成功。好，所以在这里呢他又开始写支持句，我觉得他这个写的还就是他的篇幅长了嘛，感觉上他就有比较多的 develop 他的这个 ideas， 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可能更好啊，就是你读起来会比较顺。如果说你每一段里面都有好多个重要的字在里面，我每一次都要去记住，要读者要下吸收这么多会有点吃力，好，所以我们可以多体谅读者，所以把 information 慢慢给出来好，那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比如他这边讲先讲第一个嘛，好 ，set a goal， 然后 another thing 啊，就是开始要做那个 schedule 的部分了啊，然后 creating a schedule， 然后呢，最后呢是要 avoiding distraction， 所以他这个也写得很清楚，一方面也有转折词来引导啊，他的几个重要的要点，他这里有几个，有三个重要的要点，对不对啊？三个要点，那他把这个三个要点分别来说明，也利用这些转折词来做引领，然后最后呢，来写一个结论句啊。我们可以利用这些 time management skills 来帮助我们能够有效的运用时间，来增加我们成功的机会啊。所以这个呢，就等于把前面的，你看这句话等于怎么样？重说了一遍，对不对？可是他的想法就不太一样啦，对不对？其实是一模一样的意思啦，一模一样的意思，也是讲要获取成功啦，要运用时间更有效率呀，但是就是你换一个方式来讲，因为同学就是说可能要慢慢练习说怎么样去能够讲说 in other words 啊，就是说换句话说，要 paraphrase 啊，因为最后的结论句通常就是 paraphrase 你的主题句，那你如果说整个再重新写一遍，好像觉得很 boring， 对不对？那你怎么样能够同样的句子，可是可以换一个方式来讲，又不觉得它好像是一模一样？这个就需要一点点小技巧。好 ，OK， 那我们看一下哈，就是这个我写的范例哈。就是我们曾经讲过说去排队来买东西啊，买这个葡式蛋挞啊，这个就是我们曾经有一年的这个题目讲要排队啊，那因为他这个好奇心来尝鲜嘛啊，
所以我就是像这个段落就这样，我就是先有一个主题句，然后呢这里讲支持句啊，就是讲这个经验了啊，就是先讲我有这个这样子一个痛苦的经验，为了要去买葡式蛋挞啊，在几年前啊，很清楚把这个段落要讲的已经告诉大家了，说哦，那个是一个很痛苦的一个经验哦，不是一个很快乐很难忘的经验哦，是我觉得是一个很辛苦很辛苦的经验哦，我要去买什么呢？去买那个很有名的葡式蛋挞，而是在几年前发生的。那我就已经在主题句里面把整个的事情大概已经告诉你了，我要讲的是这个东西，然后呢我的感受是什么啊，它是什么时候发生的，我都已经在这里预告读者，所以读者一看就知道说啊，你要告诉我这个，老师要改你的这个段落的时候，哦，你要写这个呀，哦，我好清楚哦，我后面看就知道，哦，你就是写这个，没问题，对，都是对的，都是对，就是这样写，就这样写，那是不是就很清楚？如果你一开始就先写一堆不清不楚的，跟他不相关的，那就更老师就更不耐烦了，啊，所以你想想看，如果你一开始就能够让读者这么清楚知道你要写的东西，那是多么有对你有利的一件事情。你想想看，好，不管是你在将来你在写英文信，或者是在写这个读书报告，或者是在写你的论文，如果是有一个公告吗？嗯，请问什么？那有我可以，我能做这个英语公告，这样好吗？可以啊，你说你要让别的同学听是不是？哎，我不懂你的意思怎么样？一定可以啊，就是因为现在我们人数可能比较多，所以后来那个范于清老师他也在他的脸书社团有做直播啊，所以如果说你们想要分享这个讯息也都没有问题啊。但是我觉得我因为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就是很多学生都有这样子的写作问题，所以变成他们写东西的时候会常常会表现得不够好，可能就是因为他的这个架构没有把握得很好，所以我一直在好像有点在传道一样，就是把这些想法不断的散播出去啊，让学生能够学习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表达方式，因为对他们的将来的写作是非常有用的。他能够在将来的各种的写作的，不管他写报告、写信、写这个论文啊，就是将来就是你跟别人就是做沟通联络的时候，你要是有这个概念的话，也是很好，对不对？让别人一下子开宗明义就知道你要讲什么。所以基本上面你开始讲完了之后，你后面就开始讲这个经验的啊，比如说什么时候发生的，然后就说开始啊，是有先有一个在家附近开了一个这个新的这个店呐、啊，然后呢很好吃，我听到之后呢就想去试啦，然后那一天啊我就很兴奋的呢到了这个店里面啊，他到的时候看到排了一大条长龙，对不对？然后 my jaw dropped to the floor， 我吓了一大跳，对不对？好，很吃惊。然后前面站了一大条，这个一排了一长条队啊，站了两条街的。然后呢，我又不想回空手回家，所以他就去排队啊，然后在大太阳底下等等等。所以就是把这个经验讲完啊。所以最后呢，就说他说我虽然觉得说这个蛋挞还不错，但是呢，他不值得，这就回应到这个 painstaking experience 啊，不值得花这么多时间去等待啊。那另外呢，我们在讲这个公园的样貌的时候呢，讲这个两个公园比较的时候也是一样啊，就是开头写。那我同时要提醒同学嘛啊，就是因为我们常在写作的时候呢，他会告诉你的时候，有时候是一个像我们在讲这个讲今年的题目，讲到这个你的这个跟青少年人的情绪的问题。那如果你是没有的话，你可能就是一个假设的情况。好，那如果说是可能发生的，好，所以你可能在写的时候就要稍微注意一下。不过一般老师是没有帮你扣分的，好，就是说，因为很多人可能还没有那个 love sick 的经验，对不对？好，我想跟他高中生还不见得都有嘛，好，所以你在写的时候，你可能就要用假设的语气来写。但是，所以那你就想想看，假设语句要怎么写？不过我自己改阅卷这么多年，我发现很少很少很少同学能够在写作的时候能够正确的使用假设语句啊，所以这点我觉得很多老师也都放弃，就不太会去说去
跟同学斤斤计较啊。但是呢，如果你能够用正确的话，我相信会让老师惊艳啊。那像这个也是说啊，如果我可以选择，因为他这通常是不太能选择的嘛，哦，你大概很难啊，所以我们会用什么？就用假设语句了啊。那这个是他写的主题句，他问你嘛，你心目中理想公园的样貌与特色啊，你要先说出来啊，你要说是哪一种，然后呢，开始说它是哪一个公园，然后它样貌是什么样，然后开始解释它的理由，第一个理由是什么，第二个理由是什么，第三个是理由，你看就根据它的说明有没有？段落提示，你逐步的来写你的段落，让他无懈可击啊！就是说，他要你写的东西，你都写到了，那你老师就没有办法，就是说，哦，你该写的东西都有了嘛，哈、啊。然后最后你又做了一个结论啊，做了一个这个总结，就是跟我们刚刚讲的原则是一样的哈、啊。它有主题句，然后呢有发展，有支持句哈、啊，然后有结论句，所以你的开头、发展、结尾都有了。啊，老师怎么会说？哎，你还有毛病啊？不可能嘛！你的架构都这么清楚了，啊，所以我所有的像我在那个我的书本里面在介绍所有的文章，我都是用这种哈、啊，就是一定都有它的都一定有它的主题句、支持句、结论句的方式来让同学来参考来写哈、啊。OK， 我们再看下面。所以在我在教学的时候也是一样啊，就是我会让同学看到说一个段落。它一定有开头、发展、结尾，然后呢，这里呢，它就一定是主题句。那支持句呢，可能三句、五句、七句啊，九句都可以啊，就看它的段落长短。然后最后有个结论句，把这个段落做总结啊。这是一个英文写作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单位啊，在我们写，不管你写任何东西，它都是有段落嘛，都是分段来写的，所以它的段落是很重要的。那你段落怎么来写好，对于你将来的英文写作是很有影响的。然后那至于写这个主题句出来之后支持句怎么写也是一样啊，就是你可以解释说明，可以举事实，可以举原因，可以举事件，可以举例，可以举统计数字。如果你今天问 ChatGPT 怎么样来写，他也会给你一样的答案，他给你答案是一样的。 OK， 好，那结论句呢通常是重述摘要回应或评论主题句啊，他会告诉你，你可以把主题句再重述一遍，或者摘要这个重要的主题，这个段落里面的要点，你的这个主持句里面的要点，把它摘要一下，或者回应主题句可能提了一个问题，你回应它，或者是评论啊，这个主题句啊，这个是通常都跟主题句没就是切切相关的，不可能说离开它了。很多同学都不会写结论，就写的好像掉在班中就结束了啊，那这个也是不太好啊，所以一定要想办法把你的这个段落做一个结束。好，那我们来问 ChatGPT 好了，这次我在问 ChatGPT 啊，问他说中英文段落有没有不同啊？他就会告诉你说啊，比如说在英文段落中，主题句通常出现在段落的开头，明确告诉读者这一段的中心思想是什么，然后通过具体细节或例子来展开论述，所以他也告诉你很清楚啊。那中文呢，它的这个就更灵活了，它可以，它也有在段落开头，但大也有很多时候在中间或者是在结尾，就不像英文是一定限定在一定是在开头的地方。好，那另外当然他还有讲了一些其他的啊，还有就是说，比如哦，就是说刚刚讲到了结构性方面也有一些啊，就是说比如说英文它的通常会遵循很清楚的一个逻辑结构啊。那在我们的就是说引言三个主体段和结论，就是在写文章的时候呢，就是跟我们的所谓的段落的所谓的开头、发展、结尾是一模一样的，只不过是你把它放大了，就是说你将来你段落写好了，你去写文章，你去写这个学术的这个论文报告一样的，它就是一样，它都是有什么有主题，然后有支持啊，然后有最后有什么结论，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啊，就是五段啊。如果是五段，它前面第一段就是一个等于是引言，就是主题句的介绍了。然后呢，三个段落就是支持句的部分，结论呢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结论段，就是所谓结论句了。所以它其实都是一样的。你只要会写段落写好了，你其他东西都是一样啊，就是以此类推。所以我们看一下它的段落这个组织，它会告诉你最重要的就是 topic sentence。你问他啊，比如说问他那个英文段落组织最重要的是什么，他就告诉你说要写 topic sentence。
然后 supporting detail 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支持句里面啊，他然后他来做一些解释或者说进一步的说明，然后加入一些转折的句子或转折的片语啊，转折词，让他的更顺畅。这个是所谓我们的支持句的部分。最后呢，有结论句，你有没有看到？他就是告诉你清清楚楚的，跟老师讲的是一模一样的。你去问任何一个 AI， 我相信答案都不会离开，都不会是跟这个不一样，都是一样的，好，都是一样。所以你就要好好的，要想把英文段落写好，就要来把握这个原则。那你也可以拿 ChatGPT 来修改你自己的段落架构啊，比如说，我在这边给了他，我看好给了他引言嘛，哈，就是说，那这个是他的题目嘛，哈，这个是他的题目啊，这边是他的题目，那我这边写的是说，根据啊，这个整个是他的题目，然后呢，就根据上面的这个指引，题目指引来改正下面的文章，然后特别注意到了他的段落的架构。还有它的主题句、支持句跟结论句，然后用 A2 level 来写、来改写啊。为什么要设定一个 level？ 因为如果它是用的是C1， 我们讲说 A1、A2、C B1、B2、C1、C2 是一个所谓的 CEFR， 就是一个欧洲共同语言参考的标准啊。那在这个标准是 ChatGPT 最熟悉的，所以如果你拿这个标准告诉他，他可以给你你需要的答案。好，就是说我们如果从 A1 是最简单的，那如果你从一般学生来讲 A2 跟 B1 的 level 是最多的。好，那如果你觉得他写 B1 太难了，你就把它改成 A1 的 level， 到 A2 的 level。好，就是大家自己找你自己觉得对你最合适的啊，就是说你让他改写的时候呢，以什么样的一个程度来改写最适合你的需求。你可以请他来改，然后就请他改，然后一摸这个他就开始改写啊，改写了这个学生的这个文字嘛啊，那这样子看起来比较不清楚，那我就把它写成像这样子的啊，两个对比，前面上面是学生写的，下面是这个 ChatGPT 改的啊，所以学生写的很明显就没有主题句啊。他说这个就是说emoji 每个人都在用啊，可以表达他们的情绪啊，举例啦啊，因为题目高要求要举例嘛，第一二个图是表示什么，第一个图是表示什么，好，然后呢结论句虽然是这样写，可是好像也不是很理想啊，然后 ChatGPT 就把它加了一个主题句， emojis are pictures we use when we text to show how we feel 啊，他改的也还蛮简单，也并不是很困难，就是说它是一些图片啊，就是我们使用的一些图片，当我们想要去表达我们的感受的时候啊，我们写信给别人的时候呢啊，我们 text 的时候啊，我们传讯息的时候来表达我们的感受，后面呢就开始写支持句了哈、啊、然后这个又举例啊，先是就是说明之后再举一个例子，然后再讲之后然后再举例啊，那结论句啊，他大概把同学的文字稍微做了一些修改啊，那它的架构也可以看得出来有做了一些修正啊。所以如果说你自己写完了，你觉得你的文字上面啊，很多同学都不太知道它的怎么去修改它的架构。确实，如果说你拿去给 ChatGPT 改啊，它也不会去管你的架构。一般来讲，所以你要根据刚刚老师讲的那个，就是说你要告诉他，你可以用中文写。老师，因为我习惯用英文了，你可以用直接用中文说，哎，你帮我改下面的文字啊，然后呢特别注意到段落架构啊，就是它的架构是不是清楚完整啊，是不是段落是不是连贯，那你这样讲完之后呢，它会帮你改出来，就是说你的段落架构的一些问题啊，这样就比较能够了解啊，你怎么样来改进你写段落。 OK， 好，那这个也是一样啊，你看学生写，就是我看到很多学生都是这样，就是他们的习惯就是直接就开头写了，没有主题句的啊，他就直接就开始切进去了啊，所以他的要不然就主题句这个一写一大堆，也找不到他的重点在哪里。那 ChatGPT 就把它改成了一个比较短的啊，他说不同的人家庭、不同的个性的人啊，就是说就是我们会每个人呢，让我们每个人对于这个人生的这个看法会不太一样啊，对人生会对做事情的看法不太一样，因此呢就会造成一些误解啊，所以他把这个主题介绍出来，然后再讲支持句，就是说他的一个经验了，有一次跟他的这些一些朋友一起做一个 project，
然后呢他的个性是喜欢把事情早就做完，但是他的 group members 呢都喜欢慢慢慢慢做拖啊，所以然后他们这个朋友觉得他怎么样 I was being too bossy啊，然后 stop talking to me 啊，然后就觉得我太喜欢做老大了啊，然后呢就后来都不跟我讲话了啊，然后他这个是一个经验来说明啊，来证明他的这个观啊，然后最后再回说这个事件人家不 doing things， 因为做事情不一样，然后他这边讲了 act differently， 对不对？啊，做事情的行为不一样，所以他说是这边讲说 different ways of doing things， 所以他都有一个互相辉映的地方啊。他把它改完之后，你来对比一看一下，就知道说哦，原来这样子是一个主题句啊，这样子是支持句，这样子一个结论句。那他这边写的这主题句写了一大堆啊，可是又不清楚。然后支持句写他的经验，然后最后又没有写结论句。好，你看他这边说他们决定不跟我讲话了，那最后怎么样呢？啊，不讲话后面又怎么样呢？啊，就没有一个结尾了，那必须要有个结尾才行啊。所以很多的同学，我去看他们的作业里面都是有这个问题在啊。这个也是一样啊，像学生也是，他这个地方虽然我们认为是主题句，其实也很怪，因为他这边一开始就是说他们用因为什么原因，然后另外一个原因是什么，这个看起来就是什么，应该是写支持句的部分了，不应该是主题句，所以他把它加了一个主题就在这边 People use emojis in messaging because they can convey the sender's emotions effectively、哦、因为它能够把寄信人的情绪很有效的表达、哦、就是他强调的是这个、哦、他其实讲了半天也是讲这个意思，他把它写了一个主题句，然后支持句是这个部分，然后他也没写结论句，他就说然后这个呢又把他的主题句部分再重新再强调、哦、所以这里你他这边讲的说 effectively， 后面讲的说 without using many words， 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就是以主题句提到了，那我后面呢再把这个同样的意思再说一次，就是我不需要用很多字就可以把意思表达得很清楚了，那就是怎么样，就是很有效啦，就是有效啦，就是他把这个 effectively 呢换成一个，就是换句话说啊，换句话说来说这个意思啊，就是同学慢慢要练习说，哎，我在讲前面用这个，我后面可以用一个 paraphrase 的方式来把这个意思再讲一次。因为同学都觉得说，哇，我前面已经讲过，还在讲一次，好烦了、哦，而且、很容易就重复用同样的句子，对不对？很容易嘛，因为句子本来就不多啊，又重复用一次，那就就好像很比较辛苦一点，所以慢慢要练习，啊、慢慢做练习。OK， 那同学也可以怎么样？跟 ChatGPT 来学习怎么样来写主题句啊？如果你像我这个，因为我用到 ChatGPT 4，所以我可以把图片输进去啊。但是我觉得现在好多都可以。我记得那天这个 Microsoft Copilot 也可以输入了哈、啊，它也可以输入图片，所以你不一定要用 ChatGPT， 你可以换一个。它如果可以让你图片输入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个图片输入，然后呢把文字输入，然后请他来帮你写主题句啊，或者写一个段落给你看。你可以不一定要专门写主题句，写一个段落，然后你看看他分析他的段落，然后你慢慢就知道说哦，原来这个段落应该这样写的啊。那我可以要他写 A2 level 啊，就是他会比较简单一点。你看他这边就讲 ，It is not good to step on the flowers because they are beautiful and we should care for them 啊，他花很美丽，所以我们不应该去乱铲它，乱踩这个花。但这边呢，你要是 B1 的 level， 它就难多了。It is disheartening to observe visitors disregarding the signage and trampling the delicate flower beds。你看没啊，字差很多，对不对？所以就是说，你在选择请 ChatGPT 帮你来了解怎么来写段落，怎么样来写这个主题句的时候呢，你特别要注意到说，在你请他帮你回应的时候要设定的一个 level 啊，可能是最好的话是在A2 level， 如果就合适的话，其实我觉得 A2 level 很多东西都不错了，如果觉得太简单，你可以再调高一下变 B1 level。 好，那我们看一下，如果是图表写作，它怎么给你写主题句一样的啊？就比如说这里呢，它的这个是103年图表写作的，那你把题目输入之后呢，啊，然后请他来写这个主题句啊，那他就写了，比如说 A2 level 的主题句，或者是
就是 B1 level 的啊 ，A2 level 啊。The chart shows different activities students do every day， 有没有啊？就是简单的一个说法啊，就是告诉你啊，这个图表主要在讲什么。那 B1 level 也是一样啊，那就他说这个就比较难了。他说 This graphical representation helps to understand students' time management 啊，所以可能就内容就比较复杂一点啊。所以它是一个是 A2， 一个是 B1。OK， 好，这个没有出来。好，所以就是我只是让同学了解，就是说你要学会写段落，还可以不但是说啊，就是你有时候你也可以靠啊 ChatGPT 来学习啊，比如说你不懂的时候，因为每个人的需要不一样啊，你可以你如果是根据你的问题去问的时候，比较能够得到你所需要的答案。这个也是举例子给你们看，这是文图写作，就是有这个文字的这个指引，也有图片的指引啊。那然后他可以请他也是这样，把图片输入之后呢，请他来给你的这个主题句啊。那他给你比较难的主题句，像这个啊，你看我这边就有举例了，这边就有给他的指令嘛，哈，就是说请给五个段落主题句范例啊，就是说，然后那。他会给我，那你也可以设定，就是说我这个是比较难的，是 A 是这个 B1 level 的啊，或者是 B2 level， 如果你觉得你可以应付的话，啊，你就可以，他就会给你像这样子的啊，就是啊，就是说，比如说 Park A offers a modern playground with a variety of equipment for children， while Park B provides a serene garden for quiet nature walks， 就比较复杂一点了啊。那我们看一下，如果是 A。这个是较容易的，所以就是A2 的哈，你可以看出来说 ，these two parks have different looks and things to do， 就很简单了啊。或者 Park A and Park B offer unique experiences for visitors， OK 啊 ，the parks in these images have their own special features， 有没有？他就告诉你说，开头的时候呢，会有一个主要的句子，告诉你这个段落在讲什么。好，所以你一看了这个句子，知道说啊。然后他们都有不同的特色，那下面你就会自然就讲什么，讲公园的特色了。OK， 好，看我们时间。OK， 那你也可以去询问 ChatGPT 怎么写主结论句啊，那他会告诉你结论句怎么写，聊观点嘛，刚走太快啊，可以。总结信息，把它做一个总结啊，就是你把重要的观点、你的主旨再说一次，或者是总结它的影响或重要性，或者建立连接，因为前面一段跟后面一段要做连接，怎么来做连接，或者是呼吁行动或提出建议。通常我们在段落结尾的时候，比如说啊，这件事情好重要哦，因此呢，我们大家都必须要采取行动，所以就 call to act。那最后就这里呢，提出要大家采取行动。或者是在最后的提出一个问题来引起这个读者的思考，这个都是可以写的。那你问他之后，他会给你这些说明解释啊，让你比较有概念。但是我觉得说，这个只是我建议大家，不是说你一定都要这样去做。如果你自己已经有 idea 的话，你就自己照你的方法来写就可以了。好 ，OK， 那也可以问他说，比如说我已经有主题句了。那你给我结论句好不好？或者结论句给我不合适的，还要解释原因啊。比如像这样子的一个主题句啊，请用英文给合适及不合适的结论句，并解释原因，不要太长。A2 level， 你看，就是我给他的指令啊，就是这么清楚。然后他就开始给我一个合适的啊，一个不合适的，然后告诉我原因是什么。好 ，OK， 好，我因为我们时间上。不多哈，所以我尽量把这个重点讲到了。然后这个看一下102年指考，所以我在给同学写作业，因为我在做义务批改班啊，只开了很多期嘛。那我给学生给写作业的时候呢，我通常不是只给他题目，我会给他像这样子的一个方框框、方框框框这样子，让他去填进去，用填空的方式来写。所以同学也可以自己来设计自己的方框框，好，就是说，比如说，它这个题目里面有两段，第一段叫你写什么，第二段开始可以写一个引言，那时候我就让同学甚至我把它翻译啊，引言可以怎么写，
啊，把它翻译成中文，让它写成英文啊。那个刚开始的时候，等于是他手把手来写的，后来就慢慢让他们怎么样自己写了啊。那你所以写个引言，然后主题句怎么写呢？我因为什么因素选择这个东西啊？要用什么方式来使用它？因为它的题目就告诉你说如何使用啊。说明你的选择及理由，要先说你的选择，然后你的理由是什么，然后如何使用啊？所以支持句里面就要说明原因，先讲原因啊，然后说明怎么样使用它啊，然后必要的时候还要举一些例子啊。然后第二段呢，你不选择另一项产品的理由啊，那我不选择是因为它可能衍生下面的问题啊，就是那这学生这个是部分是学生写出来的啊，是学生写的作业啊，然后这个下面就是。说明的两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然后呢，也是我把它翻译了啊，同学就把它翻译写成给他中文的，他把它翻译成英文，那这样子是学生写给我交给我的作业，就是像这样的一个作业，这是他们刚开始的时候来写，当然他慢慢的就不需要了啊，后面就是他自己就可以自己来想主题句怎么写，自己想支持句怎么写，结论句怎么写啊，那就。会写出一个就是我们讲的一个架构比较完整的一个段落。那同学在写作业或者写自己在做练习的时候，也是可以这样想，就是我在这个段落里面，我看到这个题目了，我要先想想看这个段落里面我要主要写什么，好，我的主题句会是什么。那如果你不喜欢写引言的话也没有关系啊，引言写不写都没有关系，就是主题是什么一定要很重要，想清楚，然后呢有几个要点，然后呢在支持句里面我怎么样把这个要点说得很清楚，然后最后会说一遍或者是怎么样来做一个呼应啊，回应都可以，你这样有一个框架，你在写的时候呢会比较清楚，不会写的写就跑掉了，就不要写到哪里去了啊，就是你的框架把它框得死死的，不要让自己的思想到处乱跑。有时就是说学生我觉得常常就是因为好像中文喜欢绕圈子来写东西啊，所以他就绕着圈子越写越远，越写越远就跑到不知道哪里去了。所以你一定要把自己在这个框架里面啊，就在这个框架里面去思考。OK， 好，我大概把它写完。那下面我要顺便就介绍一下 Jutor 哈，因为我刚刚给了大家看过了，就是有几个同学的作品，他们就是利用 Jutor 平台来介绍这个 Jutor 平台来练习的啊。那如果大家有兴趣也可以利用 Jutor 来做练习啊，因为我刚刚提过，因为这几年啊，两段提供第一段跟第二段啊这个文字指引还有图片的指引啊，那所以 Jutor 平台就是按照这样方式引导学生写段落，尽量控制 ChatGPT 的不稳定性啊，因为我刚刚说过你可以利用 ChatGPT 来做，但是呢因为他你要给他的指令要很清楚，有时指令不清楚他出来的语言就很奇怪啊。那所以我们在 Jutor 平台上就已经用，我们就试过很多次，把这个指令都试过都成功了啊，都可以得到需要的结果，然后再把它写成那个程式，然后建置成 Jutor 平台，而且这个平台是完全免费的啊，就是由军医教育平台来提供，他们每个月还要付钱给美国 OpenAI 公司$800啊，所以同学如果不使用它太可惜了啊，就等于是说暴殄天物了，就这么好的东西你没有在用它啊，那你可以利用它把你的段落写好，将来你的各种的写作的需求都可以满足到啊，所以还要求你啊，学测作文标准要求有段落有开头发展结尾嘛，好，所以你就以这个主题句开头再发展主题并回应主题句为结尾啊，就是用这个网址就可以进入啊。那我们为什么要去建这个平台呢，就是说因为写作的话是很辛苦啊，很孤单很寂寞的一个行为啊，那如果写的时候又没有人在旁边帮忙，所以我们希望这个 Jutor 呢就像一个小老师小家教啊，在旁边陪伴你啊，当你不会写的时候呢他可以写给你看啊，这就给你写很多例子给你看，你可以让他一直写到你懂了他的意思了，然后你开始慢慢写的时候还可以让他帮助你，最后的时候你可以自己来写啊，所以他有很多的这种帮助啊，就是给你提供灵感啊，来看你写的是否充实，如果写不出来他帮忙产出啊，给你评分，然后呢是当家教
而不是帮你写作业。注意到同学，就是说我们希望大家是把它来当做一个学习的工具，而不是当做来交作业啊，因为它最主要是帮助你学习，因为它上面还提供了很多说明，像刚刚老师讲的这些东西很多在上面都已经建制好了啊，我刚刚讲了一大堆啊，你刚刚听了啊，但是我其实在Jutter 平台上面的这些说明都有写，所以你要是忘掉了，回去看那个 Jutter 上面就知道说，哦，原来老师讲过这个，跟这个有关系。OK， 啊，然后你假以时日就可以自己写好段落，这个就很重要。那所以我们把这个这个其实已经不需要了。这个 login 跟因为现在已经是正式的这个位置，所以你只要找到 Jutter 平台了，你用扫描进去之后就直接就可以开始用了。所以这里我们就是我跟我义务跟军医平台合作来建制的，免费提供老师跟学生都可以使用啊，就是完全免费啊。那它有三个模式，一个是基础入门，一个是实力养成，一个是全文批改。那基础入门的意思就是说它比较，就是说它比较由这个 Jutter 控制的比较多一点啊，那你通常都给你选择，你来选择之后来决定它的情境跟主题。那批改的文字也比较简单。那实力养成的这个程度呢，就是它会就是你可以自己去设定情境跟主题了，你可以自己去输入了，不一定要由它来选择了。然后呢，你它批改的文字比较困难一些。那全文批呢，就是说你前面两个都已经练习过，你已经知道，哦，我会写主题句了，我会写支持句了，我也会写结论句，我就不需要再浪费那么多时间再重新做一大遍啊。那我就怎么样，直接用全文批改，我写好了，或者是直接上面写，我写完一个段落直接贴上去啊，让他来做批改啊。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省掉很多时间。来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先选它的模式，然后可以决定一个大的情境，然后决定一个主题，然后决定段落的要点。像我们刚刚所讲过的，一个段落里面通常会有可以写一个要点，写两个要点，或者写三个要点。那你段落长，当然要点可以多一点，如果段落很短，我觉得你最好不要超过两个，写三个就太多了啊，你就写的不完整了啊。那你可以决定啊，那你不会选段落要点，那 Jutter 也可以帮你啊，提供你七个选择，你来做，再选择你想要写的。然后主题句，因为大部分都比较不会写主题句，是基础写作或者实力养成，都是由 Jutter 提供主题句让你三选一。但是选的时候，他会告诉你这个为什么合适，那个为什么不合适，让你了解。然后到你在全文批改的时候呢，你就可以自己来发挥写你要的主题句。同学一定要练习自己写哦，因为你刚才开始依赖他，哦，是很好，他已经帮你写出来了。但是你总要有一天自己要独立，就是说你要，比如说你要练习写，说练习拿学测的文字来写，你就想一想啊，这个题目是这样，第一段叫我写什么，那我现在要想一个主题句，这个主题句合不合适啊？你就先把它怎么样想好了，写了，然后再来开始，就是你就是可以练习用全文批改的方式来写你的主题句，然后写你的支持句跟你的结论句。写完之后呢，然后请他做整个的批改和评分啊，所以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写。那他写完之后呢，就会帮你阅读啊，然后让你有机会修改草稿啊，然后做评分跟批改啊。然后最后呢，你可以存成这个 PDF 档或者是存成 Word 档啊。我们现在已经也建制好，就是你在写好段落的时候呢，直接可以存 Word 档啊，或者你是存成 PDF 档的话，是把整个过程都存下来，但是发现存下来太长太凌乱。很辛苦，所以你要保留整个过程，你就用 PDF 档存，不然的话你就用 Word 档存的话，是可以看到比较精华的，就是你自己写的部分啊，或者他改完的部分来对比。哦，他甚至也帮你对比过，就是说他在改的时候呢，他会看到改的部分跟你自己的原文的对比啊，他会用黄色跟黑色不同的字的形式来显示出来，那你就可以很清楚看到他怎么样批改你的。那你也可以把它存成啊两个不同的档案来做对比啊，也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 Jutter 的这个这个平台的位置啊，那有个介绍影片，那还有个社团，就是不管是老师或者同学，如果你觉得说你用的时候有出现问题了，你需要教学跟技术的资源，都可以到这边来，到社团贴文啊，贴文之后呢，有什么意见，我们都可以在这边回应给你。
那就是进来的 Jutta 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啊，所以大概后面就很快了啊，就他会帮你产生要点。我们在写段落的时候要想到一个要点是什么，对不对？好，我要表达几个要点，这跟这个主题相关的要点啊。比如说我要准备考试了，他可以提供你七个不同的要点来写。你可以说哦，用考古题练习，或者是定一个学习时刻表，那、怎么来练习进度表啊？像这些啊，或者是找老师或同学帮忙啊，这些。啊，所以他提供你这几个七个要点，如果你觉得这都不是你想要写的，你可以再次产生，找到你想写的要点来写。那这个是主题句了啊，就是说我他会提供你三个主题句啊，那你觉得哪一个是最合适的，你可以按它，然后他会告诉你为什么合适，为什么不合适。那你觉得不合适的话，还可以再次产生。那我们也会有特别，像这边都有做说明啊，主题句应该怎么写。那你如果说有更仔细的说明，我们会放在这个边，你点开来之后呢，给你更多的指引。那写支持句了，那你忘掉主词句是什么了，你点它你就会看到主词句是出现了啊，然后你开始写你的支持句。如果不会写，你还是可以请 Jutta 帮你写，所以你刚开始用的时候可以让他写个两三次，让自己有概念了，你觉得说哦原来是这样写的，然后你就可以开始自己来写，就是先刚开始全部都让 Jutta 来写啊，写支持句。然后他如果你不会写，他会帮你写嘛哈，他可以帮你产生例句帮助你。那如果说写的太长了，你可以让他缩短，写的太短了，你可以让他增长，或者是再次产生啊，所以多练习几次就很熟练了。这里我们有告诉大家怎么叫做连贯性跟流畅啊，那所以你在写到这边的时候，你可以点开来看一下你有没有用到这些转折词啊，是不是让你的文字更流畅更连贯啊，稍微做一些检查之后呢，然后再来让他做进一步的批改啊。那他会告诉你什么叫做连贯性啊，这边就是批改的方式了啊，就是段落的这个就是先是给你改你的错误啊，就是哪里有错，先是原文修订之后解释为什么要做要做修改啊，然后再来就是OK 啊，再来我们我这边因为想把它直接跳过，我看一下好像是用这个。OK， 好，这样就可以。就下来就是评分了，他会照五个项目来评分你所写的这个段落，然后做一些讲评啊，做一些讲评。这个大家可以自己去参考来用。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Jutta 批改完的文字。Before we discuss the appeal of junk food, let's define what junk food is. Generally, people consider foods that do not contribute to our health and instead have negative effects as junk food. Today, we are surrounded by junk food. Whether we are shopping in stores or walking on the street, we can easily spot junk food everywhere. This prompts me to analyze what contributes to this situation. OK, 我为什么把这个拿出来呢？这是学生写的这个段落嘛。好，然后呢，我让 ChatGPT 改完，就 Jutta 改完就是这个样子。好，那我们最主要的就是希望他改的这个文字不会太难。其实你们刚刚看看，我刚刚拿给那个 Jutta 改完的那个部分的学生写的，跟他改完的其实还不错嘛哈，并不会说是像一般我们给 ChatGPT 改的时候，他的那个文字改完之后很可怕，就是说一大堆新的单字出来了，让同学都没办法接受，说啊我原来就要背那么多单字，现在你改完之后我还要再背更多新单字，就很紧张啊。那所以我们是确定好他的这个使用的文字不会太困难。那所以这个大概让大家来提问，可以我把这个先关起来。哦，我们回到这个画面 ，OK 啊，好，那不晓得说刚刚好像有没有人要提问，我看一下哈。有人问说如何OK， 好看前面有什么哈。哦，我参加国一的小孩大概不需要了，因为我们现在高中学生才需要写这个英文作文嘛，国一还不需要。那我们这个没有录影哈，我刚哎好，这都还麦克风可以关起来。好，如何练习强有力的 topic sentence？ 好，刚刚我讲了几个方法，就是说你可以请 ChatGPT。帮你多写几
几次啊，因为我们自己有时候，因为我觉得哦，跟我们中文写作差太远了，学生确实是觉得学得蛮困难的，这一部分真的是学习起来，我甚至我教过动物大学英文系的学生来讲都不是很容易啊，就是大家写起来都不是那么容易，因为人跟你的原来的写作习惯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可能是需要比较多练习。那你可以请 ChatGPT 给你多取多给你一些范例嘛，然后把握那个原则啦，就是它的主要就是把你这个段落的主要一些什么把它用一句话说出来了啊，就是朝这个方向来写，慢慢你就抓到要领了啊。OK， 那好的，这个 concluding sentence 也是一样啊，刚刚讲过啦，就是把主题句再重述啊，或者摘要这个摘要我们刚刚讲字词句里面的这个要点，或者是回应啊这个他有问题了，你回主题句，他就是说你主题句写得好，这个结论句一定写得好。一定是相关的，你会写主题句，这个结论句应该就没差了。我觉得这个是应该是这两个应该是脱不了关系的，他们两个就是一体的两面而已啦。好，所以把这两个把握应该就可以写得好了哈。嗯，如何购买 ChatGPT 4？ 哎，其实ChatGPT 4就是说他要就是你去一样嘛，你如果说你又用 3.5 的话，你就是。你在他那个什么地方有那个在设定的地方就什么就可以，就是说他可以让你去升级嘛，你升级就可以让他去买哦。好像现在说是，很因为 ChatGPT 4好像他现在在想办法要做打造个人的这个 ChatGPT， 所以他好像现在很多人说好像买不到，是不是？就是说他现在是在开个新的，就是。自己的，就是我把所有的设定，就是每一个人的 ChatGPT 都不一样，我把我的指令都给他输入进去，就我要做的事情啊，是每个人做的，所以好像因为这个原因，好像有些人现在目前是比较买不到，但是一般来讲是很容易，就是在你原来的你的 plan 上面，原来是免费嘛哈，你把它升级之后呢，它就会变成每个月收你美金20块啊，就可以开始用 ChatGPT 4。OK， 那如果我讲的不清楚，你再提问好了哈。啊，然后，OK， 那很好，因为那个范玉馨老师的他的 FB 有直播，直播就会有自动录影 ，OK， 所以他将来会有录影出来啊。那将来有录影出来之后呢，我再会在各个我们的社团里面去分享，大家就可以来看哦。OK， 然后。OK， 讲义要分享，其实我想刚刚就是讲义很难分享耶，我觉得就是这个讲义，因为刚刚我们它来源都不一样，所以我很难去做这个分享这个动作啊，所以如果说你们有个人的这个特别的这个需求，可能跟我私讯或怎么样来问好了哈。嗯，另外就是说明句如果是使用个人经验来说明的话合适吗？当然可以啊，就是支持句的部分当然是可以用个人经验，就是说你当然还是要先讲，比如说他主题句说完了之后，他你要回应他嘛，对不对？你还是要先说明一下，然后再来举例子，所以一定像刚刚提过，我们讲说这个葡式蛋挞的时候，有没有提到说那个整个段落都在讲个人经验，所以你就直接用个人经验来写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想说我曾经去买的一个去尝试葡式蛋挞的经验，他在主题句里面就告诉你说我要写的是个人经验了，所以后面整个都是经验就没有问题。如果他问的是一个比如说 OK 家事是否要分工，他问你是这个问题，那你不能就是说一开始就写我个人经验，那就错了，你就说我认为家事应该要分工啊，比如说要怎么样分工啊，那我就开始举我家的经验，那这个时候就可以用，就可以举个人的经验，那个人的经验只是就是在做佐证的啊，像很多学生就是说他写这个作文，他写说英文很重要，就想说哦，我曾经去迪士尼乐园去玩，然后呢发现说我买东西也买不到，然后搭交通工具的时候也有问题，不晓得怎么沟通啊，所以我觉得哇，英文好重要，这个是中文的写法，英文就不可以这样写了，英文就要开始先讲英文学习很重要，然后呢为什么重要
对于你的沟通的重要，然后就可以举我去迪士尼乐园的经验，这是两个不同的写法。我希望这样讲大家比较清楚了，就是英文的写法它是要很清楚，就是说我在我的主题句里面告诉你说我要写我的经验，你就可以用。如果我不是，我在讲的是这个事情，我的主题句是说学英文很重要这件事情，那我只能把它当做一个举例，在我的解说里面当做例子来举例。 OK， 好，有人问到说这个分数拿11到15分，什么样拿16到20，这个其实真的很难的。因为我跟你讲哦，如果看嘛，四个项目啊，如果你每个项目都拿到3，是不是就12分了？如果每个项目拿到4分就16，那你就想想看你的是不是你的那里的文法对四个项目都要好，因为一般来讲应该都是还蛮平均的嘛，就是说也很，当然也有人说智慧还蛮强的，可是他的就是内容又不太，我也不晓得，就是也可能有，或者架构写的不好也有可能，那差别会有一点点，可是大部分都还蛮平均的。所以说你每个项目应该都要写的，如果说你每个项目都不错的话，应该是都可以拿到16分了嘛。如果说你是只拿了3分的话，你可能就在12分左右，或者你某一个项目多一点，某一个你的内容特别好，你可能会加一点分数。好，大概就是用这个方式可以来推了。那我不能够跟你讲说你，就是我觉得你比较笼统的来讲，就是说你的字数啊，我觉得字数如果是之前120个字会少了一点，因为你想看你字数少，当然内容就是少嘛，对不对？啊，你的发挥的机会就少，你的句型的架构啊各方面就是就会少，所以就会受影响。所以起码我觉得是200个字是基本的了，如果说你要分少一点的话，一定是250左右的啊，那这个字数。然后你的句型里面尽量都可以用一些比较复杂的，比如说像 ChatGPT 喜欢把两个单句改成复句啊，改形容词句在后面做补充说明或者是修饰的，他会常常都做这个修改。他的意思就是说你用这样子的句子是比较好的，使文章流畅也会比较连贯。好，所以句型方面你可以用这个啊，分词构句啊，或者是形容词子句啊，稍微多用了，就是你起码要有一些好，让它的句型有变化，有单句有复句啊，像这样子的那句型。那智慧的话，我觉得你要是都用用你们高中限定的这个智慧来讲也够了，不必说一定要用不起很难见的这个智慧，我觉得那个不必，就是要用的合适就最重要啊，能够清楚表达你的意思最重要。 OK， 好，大概就是这个，看一下还有什么。他说用简单的主题句、字词句，当然你这个部分如果你有主题句、字词句跟结论句的话，跟架构啊，就是你的这方面控制的比较好啊，就是架构方面控制的比较好。那你的简单的句子或单字，当然你这个分数可以拿的比较高，但是你的句子比较简单的，可能你的智慧可能就分数少一点。这个是他一定是照这个项目来看的啦。好，不是说就是说CD 是每个项目嘛，它是四个项目评分嘛，它是每个项目单独来看的。好 ，OK， 评分的服务吗？我发现哦，就是说ChatGPT 它如果是 3.5 哦，它的这个评分不太准啊。它因为我曾经拿过一篇文章给它改啊，改过七次啊，结果拿改其实有五次是 3.5 改，有两次是用ChatGPT 4改，那发现它从10分到20分都有打。好，就是我们学测的20分里面他打了那么多不同的分数啊，所以不是那么准啊，我觉得。但是 GPT-4 好像比较准，就是它的距离就是差距小了，上比较接近啊，那可以参考。但是你可以拿来用 Cypher 的来评一下。Cypher 就是它分成 A1 A2 B1 B2 C1 C2， 它改的时候我觉得是还比较准，但是它要对应到我们的
这个学测的分数的话，就是你就比较难，还没有啊，好，所以给你们参考，好，看一下，嗯，啊，学测作文如果想 A 什么意思啊 ？A 什么叫 A 啊？是分数 A 是几分 ？A 是二十分吗？还是十八分？还是十六分？题目要问清楚哦。OK， 还有没有别的问题？请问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要结束了。没有了吗 ？OK， 好，那今天很欢迎大家来参加这一场这个线上的课程。好，那课程就到这里结束。希望同学将来都能够写出很好的，姑姑跟你们讲怎么来写段落了。OK， 好，拜拜，大家再见。